人吃了曲奇49天的爆辣皮蛋，今天终于出锅了，好好挑战挑战。快来看，我给你准备的啥好东西？这皮蛋真小一点，看着都不好吃。我用魔鬼辣腌制了很久，所以它缩水了。是，我尝尝来。哈哈，哦耶！这也太干了，我来点辣椒油。哦啊，真香，就是这个味儿，菜。我的小豆苗再有2天都可以吃了。哇，这可是好东西啊！我的豆苗呢？肯定又是大炒。真香！哎呀，新鲜。啊，我的豆苗大炒。菜。干点事儿。可乐鸡翅油做不成了。不都是个可乐吗？我做出来跟你都中了。老板，把你的可乐配方给我说说呗。可乐的配方全球只有3个人知道，你给我这个数，我可以告诉你。3000是吧？第一步，提取香菜汁。你不是弄可乐吗？你榨香叶汁干啥嘞？我这个可乐配方全世界只有3个人知道，你肯定看不懂。去把木糖水给我倒进来吧。你这也没气泡呀？再加小苏打和白醋都中了，你等着看吧。哇，还真让你做出来了。还真是可乐味儿嘞！哼，我都说了做出来可乐还给你。走，我给你做可乐鸡翅。真香！自己做的可乐做出来鸡翅都是好吃。哇，这个好喜欢，我一定要搞到手，这可是必经之路。一会儿他摔倒之后，吃了肯定掉了。哦，你倒了什么玩意儿？摔到老人小朋友怎么办？关你屁事儿！走，马上清理，马上清理。哟，这天真冷家大超竟然还在做义工，真是太辛苦了。大超，天真冷家来吃点鸡爪短的身子吧。真香！真香！下次还得做好事。菜，吃烤鸭今天都不叫咱。烤鸭大手，走，烤熟的鸭子飞了。东北式吃的烤鸭都是香。哎，猪脑喽！咦，这脑花好吓人呀！咋能这样子吃嘛？不要唧唧歪歪，好吃的很。你尝一口。啊，我不敢吃。送货。哎呦，好好吃哟！真香！哎，咋没了嘛？人家还想要。开饭了。烤甘蔗。对呀，美味的很。刷上化开的猪油，再来上魔鬼辣椒面。哇，猪油的香，魔鬼椒的辣，甘蔗的甜，太好吃了！你尝尝。咦，这啥奇葩味道呀？你自己慢慢吃吧。它都美味。真香！菜。猪口，虾可不是这样吃的，里面都是粑粑。你看虾线你都不去。赵东你处理好了，虾线给你扔了啊！站那儿，哼，把精华都给我拿走了，给我剩在这儿，我才不要了，给我还回。还想套路啊？得。真是个瞎猫。真香！哎呀，在。今天这块猪头我吃定了，真是男人。今儿个我有一计。哎，抓紧，我撑不住了。我也吃了。真香！来，你来口。小水，小丑，别我逮着他了。哎，吃辣椒喽！又吃辣椒，你怕是忘了咱厕所是咋炸了吧？你不吃可别后悔啊！我吃了才会后悔，要吃你自己吃吧。这么多肉，我都知道你有套路啊。真香！哎呀，
你这么喜欢吃辣椒，你自己吃吧。吃辣椒都吃辣椒。辣椒可比肉好吃多了。学都来吃呀，必须吃完。我先学。哇！猪耳朵，那我就不客气了啊！到我了，我要这个。蚂蚱，这都是人工养殖啊，能吃，必须吃完。下锅炸一下。真香！真的假的？让我也吃一口呗。不中，谁选都是必须吃完。今天看我怎么有3根胡萝卜，这不是？哦，你也吃烤肠呀？我去，他这烤肠它真大呀！我这可是烤肠界的劳斯莱斯，我用这3根大烤肠换你的4根小烤肠。整！咋一股胡萝卜的味道呀？这当然是胡萝卜味的烤肠啊！有道理。真香！对，不吃拉屎吧？看我今天咋套路你！蚂蚁上树，小水，尝尝我做的蚂蚁上树。你这是屁股开花吧？哎呦，刚订了2张去三亚的机票，退了吧？不退，我能吃。太辣了，吃不了。哟，那海景房也退了，不退。哇！我吃完了，咱啥时候出发？余额不足，支付10倍。吃臭的各种段位相同。哎呀，这嘴里没啥味儿，搞点折耳根吃吃。黄金，嘴里没啥味儿，搞点臭豆腐吃吃。真香！一口豆腐一口汤，幸福生活奔小康。王者，今天让你尝尝我的爆辣缺牙齿拌饭，来上20包缺牙齿。我闻着味儿都来了，你敢吃吗你？我试试。哇！这再配点爆辣酱就完美了。真香！再吃火鸡面多没劲儿，吃这个。你说吃就吃，凭啥？凭这个，吹口我给你一整。我能把你吃破产。哦呦，4神辣条。我回家，1、2、3、4、5。垃圾，一点都不辣，把盐给我。拿去。练功掌。北方人吃豆腐脑，好久没吃豆腐脑了，来一碗解解馋。榨菜、花生、小米辣、油泼辣子、葱花香菜，这个味儿正宗地道。南方人吃豆腐脑，豆腐脑是咸的，难不成还是甜的？真香甜。这才是豆腐脑的正确吃法吗？耶，还能这样的吃了，我可咽不进。你们喜欢哪个口味的豆腐脑？猪口。这一锅也是我去年买的，已经变质不能吃了。放屁！这是山楂包，你以为我是3岁小孩？你不信？那我以身试毒给你看。你等着，我找人救你。美味的山楂糕。